好了，兄弟们哈，点关注不迷路，好玩具不停更。今天我们就继续海之宝猫雷警是7+1刽子手组合人套的下一位角色，那么就是这只初代的恶灵骑士幻影骑士了。OK， 那么我们首先来看一下外包装，这个侧面的一个峰会，是一个古早美漫的一个风格啊，也是全身白色啊，有一些阴影啊。那么可以看到啊，如果是要深度把玩，那么可能需要配一匹白马，效果会比较好啊。OK， 那么看到重点，首先看一下所有内容物啊，手型一共2对半啊，5只手型。那么首先是一对持枪手啊，然后一对握拳手啊，很常规。然后左手的一只半抓握造型手啊，好，那么然后双枪啊，左轮。然后手柄处有白色的一个涂砖，那么发现2只手枪，2只左轮枪，那么是同一模具啊，没有任何丝毫区别啊，它是一个非镜像对称的啊，而是完全一样啊。枪带插的没有一个明显的卡扣啊，靠这个韧性。然后看到除了头雕的话，全身这个唯一有涂砖的地方，那么就是这个腰带处有一些淡淡的，而且是有点带闪粉的一个金属银的比较粗暴的一个敷衍的涂砖啊。好，那么然后整一个素体啊，那么当然就是带有蝴蝶关节啊，那么当然就是经典的火神素体啊。那么但是火神素体不是每一个火神素体的这个肌肉线条都是完全同模啊，那么这个就是和这个3人套的排环是完全同模的一个肌肉线条纹路啊，可以看到它的腹肌啊就很明显了啊。那么整一个的腿部也是完全一样啊。OK， 所以身高那么当然也完全一样啊。那么火神素体就不过多赘述啊，叠梯子关节啊，然后蝴蝶肩，然后大腿平转，还有小腿平转，小腿平转也还可以啊，不算很松啊。接地也可以啊，那么但是这次我这一只不知道是个例还是通病，那么可以看到这边的左腿大转子的一个距离缝隙是比较大的，然后所以我的左腿比较容易你前踢后摆啊，然后它就会相对容易脱出啊。那么当然卡进去之后还是有一个卡顿感，可以听到声音。那么我这只应该问题就是大转子的这个凹槽可能浅了一些里面的形状包括深浅程度有一些凭空问题。那么至于这个间隙过大的话，这个腰带可以往下多来一点可以稍作遮掩OK， 那么这只然后就是头雕头雕帽子是一体并非是一个可穿戴那么脖子是招财猫折叠，非常好，没有问题然后优点这只的话还有一个，那么当然披风也是有一个插砖，只不过意义也不大自然垂落，自然就插到这个洞里面那么有一个优点就是它的一个披风没有用一个光面滑面而是做了一个磨砂带一点点的纹路的一个质感那么所以说就还好如果说是它的披风也做成，但就是披风和帽子那么是同一质感没有用一个完全光面的一个这个质感不然的话就真的是全身感觉这个本身就是白色，然后所有的一个质感完全都是这种光面的，那么整体的给你感觉无论是观感还是把玩手感等等方面就会感觉的非常的不单是非常素，而且还有一点点的廉价感那么目前这种处理的话只能说是勉强还好OK， 那么这只幻影骑士的话也没有太多的要讲的然后最后那么就是这个2把双枪左轮，那么是这个有孔可以安装这个特效键进行一个安插，那是没有问题的而且这只人偶的这种感觉西部牛仔包括这个全身这种白色骑士的这种感觉那么配一个这种开完枪以后这个牛仔对决之后的这种感觉在手扶帽檐那么还是有点感觉OK， 那么最后做一个身高的对比他们是火神素体然后和这次的组合人刽子手对比一下那么最后再和下一期要和兄弟们介绍的这次6臂黑猪对比一下可以看到那么小虫还是相对的矮些的
和这个二战蓝差不多高。那么这次的幻影骑士的话，如果说你对这个外观造型没有太大兴趣那么是完全可以跳过的啊。OK， 点关注不迷路，好玩具不停更。那么我们下一期6B 共生体黑猪再见。